哎呀妈呀，太热了，你家儿子，你不点空调？干啥呀？上我们家来直接奔那个冰箱啊？我看你家最近有没啥好东西？有啥好东西呀？咋连个冰棍都没有啊？我都热死了。啊，那你上我们家来，我都给你备齐全了吧？是不是？哎呀妈，不行，太热了，我点个冰棍降降温。外卖多贵呀，还得配送费呀。没多贵，你看我前两天发现的一个点冰棍很优惠的平台，淘宝闪购。现在闪购冰冰节，冰品爆好价，天天免运费，各种大牌冰棍、雪糕都有，配送速度非常快，到手还是绑硬的呢。淘宝闪购点外卖更优惠。行，那我也去看看，我给咱家冰柜里备点货。行，你备点货行，省着吧，我自己还得买，我下回从你家拿不就得了吗？你就会这招，回来就这样，啥都拿，你要不要我？哎呀妈，你要不说我都忘了，我排骨啥还没拿呢，我看有点啥，我这整整走。这排骨啥的我拿走了，今天不多拿了。我谢谢你呗，没多拿呀。这儿家里蔬菜也没了，拿走。我的天哪，你可别来了你呀！我的妈呀！